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今天呢，再给大家分享一个治疗咳嗽的特效穴啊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就是我们这小孩找我啊，说这个咳嗽嗓子疼啊。我说咳嗽多长时间了呢？他说没多长时间，就这几天啊。我说为啥咳嗽呢？然后说最近这个单位里的事儿太多了，然后呢他有点着急，每天呢熬夜。然后再加上小孩嘛，饮食就是也不讲究，只吃自己喜欢的，然后咳嗽嗓子疼。那你看通过他表述的这些情况呢，这就属于典型的这种什么实证的咳嗽。因为咳嗽呢，我们治疗咳嗽的时候一定要问清楚啊，问清楚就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咳嗽啊，你咳嗽多长时间啦啊，还有别的什么症状呀。因为实证和虚证取穴是截然不同的啊。我们有一句话叫实则泻其子，虚则补其母。那如果他这个就是慢性咳嗽，已经咳嗽了好长时间，好几个月了啊，那像这种就属于典型的虚症，我们就要取什么？取他的母穴。那像他这种啊，就这几天，因为着急上火引起的咳嗽，然后我们就要取他的子穴，也就是肺经的子穴。尺泽，那肺经的子穴，因为肺对应的是什么？五行是金，金生水啊。尺泽是肺经的什么？它的合穴。第一，它本身理气，可以治疗咳嗽；第二呢，它又是肺经的子穴，五行属水，最擅长治疗肺经的火病啊。所以呢，像它这个症状最对路子的，我们就给他扎双侧的尺泽穴啊。我们取尺泽穴的时候呢，你可以让它曲肘取穴，然后你看这个肘窝中间这块有一条大筋，特别明显。然后呢，我们扎针的时候，这是大筋，大筋旁边这块凹陷中，直刺进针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我们的尺泽穴。我们扎针的时候一定要记着双侧取穴，然后呢可以留针45分钟啊。基本上就是你扎上针啊，它就是到拔针这些症状就会明显的就减轻了啊。好，今天呢关于这个咳嗽的特效穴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针灸，喜欢董氏奇穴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